当前呢，我们在有些地方还存在的救治不力、救治不早、救治无床这样一些现象，是导致一些病人由轻症拖成重症，由重症拖成重危症，甚至死亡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。加快收治能力刻不容缓。今天上午啊，省委书记应勇同志等有关领导就加快建院增床的工作，在武汉市现场勘察，督办推动，调动医疗资源，物资保障，通过设置一批定点医院，建设一批方舱医院，推进一批相关医院的功能转型，千方百计增加有效的床位供给，解决制约应收尽收的瓶颈问题。我们力争了要床等人，而不能够人等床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